1、2，哎呀！你们看看这个黄标牛排大不大？这一扇牛排得有100多斤呐！那比我也重啊，哥。这一个牛得有多重？你们猜一猜啊！来，把这个分割一下吧。来放个个。哎呦，哎呀，哎，这个得锯一下呀。先把这个牛胸口单独锯下来吧。看看这个牛胸口，这个肥肉可香了。下来了，好嘞。这个牛胸口，咱们下次烤着吃。这个行，这可香了。放这边。来，这回把这个战斧锯下来。哎，开了是吧？好嘞，放这儿吧。这个过几天做战斧牛排吃给你们。行，来，把这个是可以这样分开吧。锯一下吧，太长了。这么点够我们吃吗？这个咋不够呢？那么多。这么多呢，够了，鹅乐。哦，好了，拿进去煮吧。来，放这儿。来点水。牛排凉水下锅。来一把家乡的大粒盐，就放一把盐就行啊。这草原的牛排呀，有一个缺点，运动量大，肉质紧实，得煮2个小时才能吃呀。我最爱吃这个了。朋友们，点个关注。乖乖。棍儿就这几个了，一会儿吃完再烤。这正好赶上人家煮肉了。你听听这个风，多大呀！最近有很多人问我怎么没更新视频，今天带你们去我们邻居家看看。三肉，三肉。哎呀，这正好赶上人家煮肉了。韭菜花吧，肉肠，蘸点韭菜花，哎呀，来块肥的。今天天气特别好，在外面穿点串儿，吃点烧烤。
棍儿啊？这一个棍儿。羊腰子。这羊肉不用腌，直接烤。哦，